我在接诊的孩子中，有支气管炎的小朋友，夏天来了，家长一定要注意以下几点护理，否则小朋友的咳嗽就会反反复复。他在咳嗽，他的咳嗽好像都是断断续续的一样。咳了几个月了？好像突然开春之后就没怎么好过一样，都有一点点咳嗽，但是又不是咳得很厉害那种。第一点就是注意饮食，不要吃辛辣的，不要吃甜的，不要吃水果，寒凉的也不要去吃，否则小孩子咳嗽就会反反复复，会加重。第二点就是注意冷热切换太频繁的，不要小孩子在外面一出汗就马上去商场里面吹空调吃西瓜。如果小朋友出太多汗的话，先把小朋友的汗擦干净，然后再去空调房里面，或者是给小朋友隔汗巾，不要那么容易出汗粘在衣服上面。第三点，小朋友不要吃发物，像牛肉、海鲜等等发物不要吃。在治疗过程中一定要注意这些小细节，不要忽略这些忌口的小事情，否则孩子咳嗽会越严重。